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清净体安然。终以风刀长担谈谈。呀，老不要也闲闲。我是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汝仙。喜回身，回死，生死忧郁后无尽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一知荣辱何忧喜。日升山，自然落。层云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香。气急安积时潇洒，邪气凉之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思生天福。犹如眼界色心中，是历尽见还罪。对。招得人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琢磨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人见此如意住，自利利他终不歇。将夜照双风吹，永夜听箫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解虎息，两部丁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稀世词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行彻周三界。万象生斗影现中，一颗眼光归内外。豁达空，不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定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佛。舍忘心起真理，起舍之心成巧为。劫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任劫将为主。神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唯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华骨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任无边，三圣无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诚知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一叶色。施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男子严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取劫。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以无灵劫和交涉。不可回，不可战。体若虚空，无涯岸。
当至常湛然，秘籍之经不可见，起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马子，得中子不母，可得中子马子母得。的，莫时说，说时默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若是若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从床立中主，是明明佛处朝夕事。第一件家业家舍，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瓦东流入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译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，真不利，忘本空，有无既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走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纹，横横过镜池光始现，心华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气盛眼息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魂不灭切令瓦解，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世更尤人，亦得不遭无间业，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事，一密深沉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佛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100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疑不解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泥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已曾讨师行经论。闻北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指他珍宝有何意？从来乘灯结须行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性学，错之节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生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孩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直为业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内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惜还宿债。积洪王善不能参，并以依王真得财。在意行善，行禅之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死成佛已经在。狮子佛无畏收，身结懵懂顽皮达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结。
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入萧霜蛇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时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闻鼓脆声为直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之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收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唯见螳螂能计策。大象不游以兔精，大物不积以小节。莫将冠剑放苍苍，为了乌金为金节。奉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映灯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迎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义现，周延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联古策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气超生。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魂魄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法显神通。择起造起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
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元归正宗，来往赵下真元纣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两遍得超生，此念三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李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姓王佩仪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刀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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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天文师德，感谢各位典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一起诵经。或许就导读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祝大家晚安。感谢王领任晚上为我们导读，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拜拜。副领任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团主晚安，前贤们大家晚安，嘉玲前贤晚安，黄前贤晚安，拜拜。红坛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嘉玲前贤晚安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典传师慈悲，各位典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